今天来自制这个超可爱的miku痛箱迷你小冰箱加上迷你谷子，真的好有个性，简直是手工人居家必备的二次元时尚单品。里面有我超爱的碳酸汽水，也不要忘了制点冰块来搭配饮料，健康纯牛奶，还有牛油果，冷藏室放了水果蔬菜，最爱的小雪糕助蛋煎，肉当然也少不了。来看看刚冻好的小冰块。